来源：纵乡新闻。据外媒报道，当地时间6月16日，美国总统特朗普在白宫的椭圆办公室接受 ABC 记者专访。白宫代理幕僚长米克·马尔瓦尼 John Michael McMulvaney 因咳嗽数声，吃了总统一记严重警告。据报道，当时特朗普正谈论自己的财务记录问题，说着说着，他突然示意记者中断采访，说：“我们重新来一遍。”我回答问题时，他一直在咳嗽。特朗普指的正是站在一旁的代理幕僚长马尔瓦尼。特朗普不满地表示：“我不喜欢这样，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。”当时现场的空气一度凝结，有记者提醒特朗普：“他可是你的幕僚长。”但气呼呼的总统大人毫不理会，板着面孔继续说道：“你要是再咳嗽，你就离开这里，你不能咳嗽。”白宫幕僚长是美国总统高级助理，负责安排总统日程，管理白宫团队和事务等。该职务可由总统直接任命，无需经国会投票批准。特朗普曾毫不吝啬地表示对他的喜爱，表示马尔瓦尼在行政部门的工作非常出色，期待与他在新岗位上的合作。据了解，马尔瓦尼曾是一名南卡罗来纳州的国会众议员，2016年12月获特朗普提名出任白宫行政管理和预算局局长。不过，白宫幕僚长这一职务并不好当。在不到3年的总统任期内，特朗普已2次调整该职务的人选。前一任白宫幕僚长约翰·凯利于去年年底辞职，他在此职务上工作了1年5个月，而凯利的前任赖因斯普蒂博斯仅任职189天，便匆匆离职。卫报美国版曾指出，由于仅是代理幕僚长，目前还不清楚这对马尔瓦尼的任期意味着什么。